請羅校長繼續為我哋授憑俾德田李兆強小學嘅同學，亦請溫志陽校長陪同。請德田李兆強小學畢業班上台領憑。請德田李兆強小學6A 班代表馮希月上台領憑。德田李兆強小學6A 班畢業生洪怡晴、林月晴、李新月、黃若依、方若凡、朱庭倫、呂俊堂、洪家頌、馮朗賢、黃子曼、陳曼萱、劉曉賢、黎雅瑞、姚楠、高子軒、余文婷、石子源、鄺厚和、梁偉霆、黃浩俊、梁子婷、陳子希、陳子瑩、謝心愛、黃德成、黃浩雲、梁和女源、曾奧蘭、傅逸瑤、鍾浩林。請同學同嘉賓一齊拍照留念。各位同學請到台下就座，恭喜6A 班同學。再次恭請羅校長為我哋授憑，亦請溫校長陪同。請德田李兆強小學6B 班代表曾日喬上台領憑。德田李兆強小學6B 班畢業生黃千穎、鍾晨曦、林以蘭、楊敏希、黃浩燕、馬子純、杜浩漢、陳天賜、李柏樂、吳潔瑤、吳曉婷、黃子慧、呂海瑩、黎木柔、曾天志、李俊石、李俊軒、李柏朗、謝漢晴、李志遠、關子晴、余慧琳、何子怡、蕭希柔、葉俊熙、曾俊騰、曾子涵、周家偉、何俊熙。請同學同嘉賓一齊拍照留念。各位同學請到台下就座，恭喜6B 班同學。再次恭請羅校長為我哋授憑，亦請溫校長陪同。請德田李兆強小學6C 班代表陳希南上台領憑。德田李兆強小學6C 班畢業生余許晴、洪瑞琪、潘思義、曾顯晴、李卓林、陳冠霖、梁仲希、陳景旭、黃奕希、謝卓軒、鄧子柔、嚴日希、蕭以晴、黃正熙、姜依婷、梁卓琪、傅日天、何傲天、吳子陽、李子樂、譚以晴、蔡巧晴、李子欣、張正元、吳嘉瑞、梁柏濤、何聰、蔡家柏、鄭思朗。請同學同嘉賓一齊拍照留念。各位同學請到台下就座，恭喜6C 班同學。再次恭請羅校長為我哋授憑，亦請溫校長陪同。
請德田李兆強小學6D 班代表黃卓蘭上台領銜。德田李兆強小學6D 班畢業生葉佩儀、陳詠儀、彭子晴、姚月芝、林其俊、鄭子希、鄭柏儀、黎康燕、魏嘉琪、李俊明、劉佩儀、黃海山、施正勤、李金文、鄭子喬、李奕玲、李子成、黃柏喬、潘文亮、趙正熙、朱慧晴、蔡雨晴、張善晴、林正喬、楊俊宇、葉俊林、馮偉林、洪正媛、李宇軒。請同學同嘉賓一齊拍照留念。各位同學請到台下就座，恭喜6D 班同學。再次恭請羅校長為我哋授憑，亦請溫校長陪同。請德田李兆強小學6E 班代表黎心柔上台領銜。德田李兆強小學6E 班畢業生姚子琪、劉婉晴、賴美儀、阮宇彤、江永森、葉俊賢、金志光、林柏希、黃俊如、羅天朗、曾欣希、顏詠森、李希媛、岑卓慧、陳子興、鄭一瑞、黃浩然、方子成、鄭傑文、冉浩林、鄺偉迪、黃正欣、周林欣、吳小千、歐陽瑞千、杜燕津、何俊毅、梁晨銘、朱偉軒、古宇順。請同學同嘉賓一齊拍照留念。各位同學請到台下就座，恭喜6E 班同學。多謝羅校長為我哋授憑，唔該晒溫校長。